仍然倚在失眠夜，望天邊星宿，仍然聽見小提琴如泣似訴在跳動。為何只剩一你朝早叫我早晨，晏晝叫我午安，你就暗戀我，你唔覺得好兒戲嘅？這晚以後，音訊隔絕，人如天上的榮耀，是不可擁有，情如曲過只遺留，無可挽救。再分別，為何只是失望？填密我的空虛，這晚夜沒有吻別。因為我唔知道你幾時真幾時假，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你真係可以為咗自己利益，同你一齊20年嘅老婆，你都可以 set 個局去陷害佢，更何況羅麗珍我係你邊個啊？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然被他佔有，他似這月兒仍然是不開口，彈琴獨奏着明月伴倚深秋，我的牽